让人相信科学的道长，竟然让熊猫直播教大家功夫。更加奇怪，一头狼拿着指南针找到一个会发光的石头，这是灵脉，对于修炼者来说，这可是真正的宝物，能够让修行一日千里。道长真是见识广阔，这正是灵脉，我能够达到如今的境界，这处灵脉可以说是功不可没。像这种宝物，你竟然舍得赠予贫道？若不是道长将这白狼山上的邪魔除尽，我们白狼一族也无法在此常住。区区灵脉也难表心中感激之情。白狼王原来是来报恩的，帅气又威武，还知道知恩图报，真是一只好狼。我家的猫天天给它罐头吃，它都不知道黏我一下。看看人家。白狼山的洞穴，这个地方我记住了，马上买机票飞过来，里面的石头我来了。地质学家都坐不住了，洞里的石头够你研究一辈子。劝你们这些科学家少看直播，怕你们受不了。哇塞，吸收了天地之灵气的石头，动物会不会跟我一样说人话？还有抱着灵脉睡觉会不会精力十足？灵脉虽然珍贵，但是抱着睡觉除了凉快点之外，就跟抱着石头睡觉没两样。主要是在修炼过程中，灵脉才会发挥作用。大家别臆想了。林寒解释完之后，对白狼王说道：“我除掉邪魔确实是举手之劳，若狼王执意要送我灵脉，那我也转赠一个东西给你。”道长，这是妖元丹吗？传闻只有到达天阶顶级境界的炼丹师，才有能力给自己的灵兽炼制。炼丹长达7期49天才能完成一颗，用的材料也极其少见和珍惜。送给你，你拿着吧。随后林寒将灵脉取走，那灵脉贫道就带走了。道长，你尽管拿走，还要多谢道长赠予妖元丹。吃下一颗妖元丹，境界可以挺高2重，这一波稳赚不亏呀。晚饭时间到，大家都去吃饭吧，我也回到关了。第二天林寒刚开播，观众就看见憨憨在打拳。不是吧，国宝在打拳，谁能掐我一下？我是不是在做梦？连不用努力的国宝都这么内卷了，卷死我吧！拳练得怎么样了？招式都学会了没有？憨憨就立马摆出一副认真的表情，嘴里嗷嗷2声，打了几招给林寒看。看到憨憨打拳，满屏的礼物飘了起来。大家别刷礼物了，谢谢大家喜欢憨憨。就算想投喂憨憨，大家也要量力而行，不要太夸张。他在道观吃得好，睡得好。这时2个老虎跑了过来，你们俩长大不少呀，走去森林看看你们学会自己捕食了没？随后他们来到森林，让我看看你们的捕食功课做得怎么样。你们去林子里捉2只野鸡，就当是今天中午的午餐了。话音刚落，2只老虎朝着森林中跑去。这么听话了吗？我简直怀疑老虎已经成精了。不用怀疑兄弟，道长这里什么都有可能。不过我好想知道虎子们能不能听懂我说话。你可以去动物园里跳进去，冲着他们大声喊几声，他们要是盯上你了，可能就是听懂了。道长什么时候可以进山里修行呀？什么时候才能像你一样？修仙不是为了得到什么东西你才去修炼，咱们要学出世的人生态度。我们可以养生修心，可以崇尚自然等等，但最重要的是要完善自身，兼善他人。奈何本人没文化，一句卧槽走天下。卧槽，道长我悟了。林寒趁着大家不注意，打开系统传到积分，足足有3320万积分。系统给我来3次至尊抽奖，消耗1000万传到积分。恭喜宿主获得傲寒6绝顶级寒冰功法，共分6层，适合寒气体质修炼。一部寒冰功法，看来神雪的功法有着落了。如果这个功法交给他的话，想必能够解决他的寒气隐患。就是不知道他有没有修炼的资质，能不能将这部功法入门。消耗1000万传到积分，恭喜宿主获得农桑通诀，地球上所有植物的栽种技术大百科，农民田耕不发愁。林寒瞬间变脸，没好气地说道：“系统，我怀疑你故意的。至尊抽奖就这，行吧？这抽奖就不抽了。”道长，大王村的村长给我们总台致电，希望入驻我们鲨鱼平台直播助农。直播助农很好啊，遇到什么困难了需要贫道帮忙？道长真是耳听八方，的确是遇到了困难需要道长帮忙，希望道长您帮助大王村的村民脱贫致富。可以，我明天就山下看看。第二天早上，林寒开着直播联系功法，浑身冒出金光，像是天上的圣光笼罩在林寒身上一般，直播间内瞬间沸腾了。我就说道长平时是忽悠我们的吧，他就是神仙下凡，修仙的最高境界就是羽化成仙，今天是要见证这一幕了吗？兄弟们，有没有可能这就是一种自然现象？林寒打完作弊之后，看了一眼评论区，你们这些家伙修到成仙的确有一些祥瑞迹象出现，但这是天际放射下来的光线，是一种自然现象，叫做丁达尔效应，是太阳的光线通过雾气或者云层中的颗粒，就看起来有了一条一条的形状。没错，我这个权威人士都觉得道长已经解释得很清楚了，所以啊，朋友们要相信光呀，光是有形状的。这时熊猫打拳的视频已经传到外国，华夏国果然有功夫熊猫呀，我们黑宫感觉到危机。以前就听我爸说，华夏人人都修炼会功夫，现在他们的动物也都开始打坐了。三游戏，我们小日子国最喜欢熊猫了，我要进去看看。思密达，我们思密达有会走钢丝的棕熊，你们那是毫无人性的杂技团。这时林寒来到大王村，腾飞居士，大王村现在种的作物都有哪些？目前村里种小麦、玉米比较多，前面村委会前面还有一些蔬菜大棚，柿子、椒、番茄这些也有，但是咱们这收成就是不好。林寒蹲下来看了看泥土，道长，怎么了？是这土地有问题，还是说我们村委会前面这片地风水不好？怎么动不动就说风水的？我这是在看土质成分，咱们得相信科学。腾飞居士，亏你还是读书人。道长就是个大忽悠，下一秒凭空变出个东西我都相信。现在谁都知道道长那都是法术，就他还在麻痹自己。
这边这几亩地适合种玉米，因为这里的土层深厚，是比较疏松的土壤。随后林寒将村里适合种植的东西都告诉他。好的，道长，我已经录好音。这桑农通诀花的1000传导积分不亏。对了，还有个金克拉化肥，符合这里使用。腾飞居士，我这里有一大金克拉化肥。没等沈腾飞反应，林寒就将化肥放在地上。你从哪变出来一袋化肥的？我来的时候就带来了呀，你没发现而已。我把它弄出来的时候用了魔术，你没发现也算正常。我就说道长这里没有科学吧。我才关注道长，道长就给我看这个，没见过世面的我要放。以我看小说里的经验来看，道长绝对有一个空间戒指。腾飞居士，这个金克拉化肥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说过？只见沈腾飞一脸懵逼的摇摇头，这下林寒就好忽悠沈腾飞了。这是我在我祖师爷的床底下找出来的，他托梦给我说的。这个金克拉化肥啊，可以和普通化肥掺和在一起用，1亩纸需要20粒，来年量产1800，营养成分和能量相当于1颗原子弹，还能吸收土地2米下的氮磷钾。